其实这个礼堂还挺好的，你们想想啊，不用风吹日晒，还不用跑5公里，每天想睡到什么时候就睡到什么时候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这是家呀，爽，赞，美，棒。 可我还是怀念拓展旅的日子，我也忘不了装甲连的训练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飞哥，我们没有怪你的意思，没怪你。你越是不怪我，心里越难受。这样吧，我痛下决心，司马，为了惩罚我的过错，我决定。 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歌声的忠实听众。真的？真的。那我唱了啊！哎。